妹妹带小妹妹客栈，飞妹话，还有每年当中的客栈，飞妹话，把艺术到，把来阿南莫聂江河，把来，阿南，阿南莫聂江河。莫聂江河，莫聂江河，莫聂江河，没波波，波，没波波，波样。八样，河西，车，九杠，将来弄。红阿罗，江海弄红阿罗，那就是杨河西，黄河西，我杨河西，错，杨河西，发西。巴来，阿南，俨然，阿南，莫，聂江河，没波，我养河西错，养河西，养河错，九杠。江海弄红阿罗，养河西，错就养河西错。杨河西，就本来就是太阳，阿南俨然就是几乎就是俨然几乎快，俨然阿南没太阳要没的时候，在江河时候，没波波啊！你们见到洋火红的洋火，错，这个西就是红的意思，洋火西
搓九杠，江海明天，江海叫 tomorrow， 弄哄天晴了，弄哄阿罗，养或喜就是看到天上有那个红的阳虎，那个就是说就是夕阳那个红虎，就是明天叫晴天。本来阿那磨练江湖，没波养或喜，搓九杠，江海弄红阿罗。明天是晴天。我们是人类的一份子，别人都有酒，